是吗？你是警察哦，你是警察，是不是？爸爸都做坏事，所以你要做警察，把爸爸抓起来。不是啊，那你也反应吗？谁是反应？马上也反应。两位多久没有同台了？久违了哈，应该7、8年有了，真的哦，两个要再同体，合体起来。同体，你在想什么同体啦？莫名其妙。双礼拜又邀請到同道來賓來講家條老爸爸之間感面嘅故事。下禮拜嘅節目繼續延續雙禮拜，又邀請到同道組來賓來唱歌嘅，分享家條老爸爸也係老公之間感面嘅故事。一下大家就向下來欣賞今晡日精彩嘅節目哦！客家界的漂亮宝贝了，大家好，太高好。今天爸爸也有来到现场，是啊，有这么漂亮的女儿，哎，一定有帅哥爸爸，一定有基因很好的爸爸，对，爸爸来，难得，大家好，黄爸爸气质好好，感觉起来这个父女俩的感情很好，不错哈，一直亏爸爸这样，对，对这个女儿有什么这个？对啊，心怡她是一个很窝心啊、贴心啊，又很细心又舍得付出的一个女儿。有这个女儿，我真的很真的很担心，很担心，很高兴，很高兴。
你突然大声了什么？他把平常在家里的样子拿出来。呛爸爸干什么？我很哎，担心你说什么。真我很的。怕，我很怕他讲了些什么。哦，不会啦，不会啦。爸，你要照脚本说。是啊，没有啦，开玩笑。你先说一下，你今天唱这一首歌，选这首歌给爸爸的意义是什么？周 C 给你这首歌就是哲维老师写的嘛，然后他写的是一个机车店老板的一个故事，然后我就觉得他的形象，对机车店的老板的故事。哦，所以爸爸是不是他不是做这个的，但他是开服饰店，同样的形象很像，对，同样每天顾在店里面，顾在店里，然后就一顾就是顾个20年，哇哦，对，20几年这样，然后就是默默的做事，然后对，也没有听他在喊辛苦啊，喊累，对，然后就觉得爸爸真的就是周 C 给你，真的就是周 C 给你，对，然后用他的粗给素撑起一个家这样。对啊，就是上天问男人说：“男人你累不累？”男人说：“我不累。”问男人说：“那你苦不苦？”我不苦。问男人说：“你疼不疼？”我不疼。那为什么不疼呢？因为我是男人，我没有资格喊累、喊疼、喊苦。我觉得男人的压力好大哦。对，也有点大。因为为了要撑起这一个家庭，这一片天，所以我们不能喊累喊苦。对，没有错。是不是？对不对？是这样的心情啦。哎，不过有压力，现在的人来讲也是可以释放一下。对啊。不过挑拜跟那个男性真的是这样。尤其你他搞男人。我觉得我们客家男人特别，不管男人女人，真的特别刚强这样子。对，就是很坚硬，很 tough 这样子。对，女人也是啊，刻苦耐劳啊。对，他嘎夫你嘎，真的都是这样。哇，那再形容一下你这个女人，你刚刚没讲，好像没讲如何贴心，欲言又止这样。你有贴心，你还要 Q 爸爸讲你有多贴心？有这种女人吗？那不是说我很贴心吗？对啊，就太多事情可以讲。因为他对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的时候，他都观察是一个大麻烦，不是大麻烦的，长得漂亮麻烦的。他观察入微，等于说他就是我的一些困扰或者一些需求的时候，他都有看在眼里。你刚刚说的需求是什么？对，哪方面的需求？因为的需求就是因为我在手机上的时候，等于是因为学佛嘛。都是喜欢听一些法师啊，或是一些有正能量的一些，那就想收集这个资讯以及图片的时候，再分享给亲戚朋友。希望他们也能得到这个佛法的一个利益熏陶。对，能够享受到人生的最高享受。难怪我那赖群主常常就会接收到这一些，可能都是你们有加赖是源头啊，源头这样传出去就会对。荷花土枣。对，应该都是你们设计的。然后图片就是，然后因为我使用的手机来讲，它是旧手机型的，它记忆容量又很少，是，然后得是每次的时候储存到一段时间就是满档了，但是想再继续储存去储不进去，那又要把一些那就必须要删掉一些图片啊，或者一些资料，对，那才办法触及一些新的资讯再发出去这样子。那怎么办？所以这样子很困扰。对啊。然后到这方面来讲的话，刚好心仪的时候，在我生日那一天的时候，他就买了一款新型的手机，而且记忆容量又很大的 iPhone 手机给我。其实他已经注意很久了，对，察觉到你的需求跟我的困扰。像爸爸身体不舒服还是什么这种状况，一定也会发现啊。就是可能因为他很爱滑手机，他就低着头，然后就是有时候时常肩部酸，就会颈椎那边很酸痛。然后他就是很窝心，就过来的话帮我按摩一下。所以你现在你就是之前造了不好的业，生出这么漂亮的女儿，然后就开始担心上天的时候赐给我这么一个乖巧的女儿。但是你会很担心呐。我如果有个这么漂亮的女儿，我一定说新宇跟我讲，我们有时候那个下班以后会一起回家嘛。他说爸爸每天呢都会去捷运站接他，因为我下班很晚，或者下班回到家已经大概12点多。因为你做的那个工作，他做的工作也是电台，也是下班的时候从那个捷运站的时候要经过公园那些的。公园很多变态会躲在那里，怕安全都是像我这种变态都会躲在那里。看到很像罗哥的，不要怀疑，就是罗哥。对，所以他就会到每天都会去捷运站接我，一起走回家。哇，然后回家的路上一起聊天，就觉得蛮浪漫。这是很棒的一个父女相处的时光。以前几乎不会有这样的机会，因为他都在店里啊。对，所以就是给他退休，对啊，退休对，都退休了。然后可能看到他就是晚上可能下班很晚回家，然后各自就洗睡，就不会有太多的交流的时间。对，所以还有这10几20分钟可以每天聊。说你今天煮什么啊？这样每天就是煮什么？今天晚上煮什么？对，这件事情也让我觉得很感动。对，因为我爸以前是那种
从来没看过他走进厨房，十指不沾阳春水，远离庖厨那种。对。然后他退休之后，他竟然愿意走进厨房。然后洗手做羹汤，去市场买菜，然后呢，从完全不会做菜，然后开始自己摸索，先从那个煮一道高丽菜，我印象超深刻，炒酱油，就是黑的高丽菜，然后我说爸，这是炒什么？有图片为证，这一桌都是爸爸做的，很丰富啊，这很好。所以我真的觉得天哪，他。哇，看起来很美味，而且这个是那个时候做的吗？还是后来？后来啦，后来他就开始上网查一些食谱啊，然后菜呀，看他怎么搭配啊。看起来很厉害。哎呦，这已经年菜了哈。爸爸手艺很好，就觉得哎呦，我爸真的是变很多。哦，这都素食吗？都是对，都素食，都素食类的。看起来素食做的好吃更厉害。对啊，哇，爸爸很棒。对啊，现在很流行素食。对，健康饮食。对啊，什么健康饮食，什么周边素哈。是。还有什么什么白肉素有没有？白肉素，那是什么素？他就是不吃红肉，对，白肉就白肉，那还有素吗？根本那么挑食啊，他是白肉素。对啊，哎呀，那是还有白肉素，有菜就算有素。没有，现在还有个海鲜素。这个他只吃海鲜，他不吃白肉红肉。那个也叫素，这就是荤的好不好？对。刚才给面难得有那种鸡飞啦，有这样的爸爸，对啊。你曾经在爸爸面前会跟爸爸讲一些？我不会，不会啊。那今天这个机会要不要说一下？我不是一个嘴巴很甜，我反而在家很凶感觉出来，感觉出来啊，感觉出来，为什么？你刚刚跟爸爸讲话，对啊，我觉得我在家很像妈妈，对，因为我觉得我爸跟我妈有时候。我觉得年纪大了，有时候反而像小孩，然后可能回到家啊，看他们就躺在沙发，一人躺一张啊，然后就说去房间睡，然后他们去房间睡，然后我就觉得我自己好凶，好像妈妈哦，但是没办法，他们不听话，所以我有时候我讲话有时候口气因为急、直接、担心，你也是为他们好，对，爱之深责之切，对，你真的很妈妈哎，这是从一个女人口中讲出来的吗？对，然后我就觉得说啊，有时候讲话有点口气不太好，我就自己转头觉得啊。对他们很不好意思，就很伤他们的心。可是没办法，他们做的事情就会让你想要凶起来。对啊，所以我就希望我爸可以乖一点，听话一点。今天温柔点讲。对。然后呢，就是不要熬夜滑手机，真的。对，该睡觉的是要睡觉，身体健康很重要。我希望你们都可以平安健康，然后陪我到老。这样，谢谢。陪你到老，是你要陪爸爸妈妈到老了。如果我老，他们还在，那么也这是很幸福的，那多幸福，可以一直陪着你，你就当老来子这样。对啊，对，于亲这样子。对，所以我们做父母的也是要真的啊，要把身体顾好啊，这是小孩最大的福报。你就一个小孩吗？还有一个儿子，还有一个儿子，儿子也一起住在一起吗？住在一起。哦，真的，那很幸福，很幸福，那很棒，很棒。一子一女刚好好。是啊，对，感恩大家。好了，谢谢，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。好，谢谢黄爸爸，谢谢感恩，谢谢，好了，谢谢爸爸。好。爸爸真的很有那个，就是师兄的那种气息。对，感觉上有点像公务人员的感觉。也没有穷。对，然后公务人员退休，就是很有智慧之光啊。对，很有智慧，真的，感恩。对，心宇多跟爸爸学，看看以后老了会不会这样。对，头发就会遗传他，真的，白发很多。你看他现在真的智慧啊，你不要这边全部都秃光就好了。是不会。好了，来按这个看到父女的这种感情这么好，真的这一定是感情好，很羡慕，互相吐槽。来下一段，看他们的感情有多好。嘿啊，喊伊比迄梁先生带来，我把讲会梁阿妹讲是耶。哎呦，某空要强调，来谈谈了。不过那时候说真的，他在住院期间应该很辛苦哦。你们很辛苦，因为我其实不太敢去。对，因为我其实会不知道怎么面对。对，因为我不想哭，但是我本身又爱哭，对，所以我就会选择不去。但是我会打电话。他会让你这件事情让你显得你更需要赶快独立起来，照顾爸爸妈妈。对。爸爸陪着你。你是哥哥哈？你阿公吗？你是吗？你为什么想要当警察？因为我第三小队哦，你是第三小队的成群警察哦。是不是爸爸都做坏事，所以你要做警察，把爸爸抓起来？不是啊，那你也反应吗？谁是反应？马上反应。
长来了，长来了，做嘛该，做嘛该，彼卖菜，彼卖菜，彼细身，彼细心，水木嘞，水木嘞，硬嘿客家人，上爱学校花，唔过，唔过。包嘛温柔摆地，爱把讲快乐，爱美讲实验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爱用摆地嘞，爱认真，学校花，希望做得高眼来了。做嘛该，做嘛该，彼卖菜，彼卖菜，彼细身，彼细心，水木嘞，水木嘞，硬嘿客家人，上爱学校花，唔过，唔过，爱把讲快乐，爱美讲实验。包嘛，是包嘛，温柔摆地，爱把讲快乐，爱美讲实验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爱用摆地嘞，爱认真，学校花，希望做得高爱无忧。上爱学校花，唔过，唔过，爱把讲快乐，爱美讲实验，是包嘛，是包嘛，温柔摆地，爱把讲快乐，爱美讲实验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爱用摆地嘞，爱认真，学校花，希望。更你好，嘿，对，龙更为什么叫龙更？因为更是那个最后一个字宣，元旦上面的哦，你打宣琴吗？对，你要打更。我已经造成了工作人员的不便，就是更久那个更，要打更才出得来，才会出宣这个字，对，哎呦，才会出它这个宣。对，最后一个这个宣。哦，对对哦，你以前不是两个都是有戴帽的吗？以前到现在从头就是龙宣更哦，所以你叫龙宣更。宣啊，龙宣它是破音字，只是手机大更张琴。我们要请一下为什么取这个名字的人出来。哦，等一下，没有，我刚觉得他唱歌怎么有那个喜诗披欣赏那个腰哎，啊腰哎，对你那个样，那个完蛋了，哎，完全是
年轻的洗尸癖啊，对，完全就是一脉相承啊。对啊，哎，为什么？其实老师是你的师傅吧？可以这么说，嘿吼，对，好稀豆嘞，对，你们加一法脸主持啊，对，就是表演啊，慢慢就开始就是因为很容易模仿到别人，所以就会习惯有一些他的招牌动作，像这个。真的，刚刚就是看你跟那个举止动作，就是小一号的那个。去花莲也都住那个四位老师他们家，对啊，很乖嘛，对。哦，刚刚讲到来取他名字的人，今天有来，来，留下来的一个梁爸爸，梁爸爸，龙轩贡的爸爸，龙正俊的爸爸，对，我的爸爸，对，哎呀，爸爸你好，当初100名的选题哦，那吗？是。大家讨论的，对，到最后就决定取这个名字。大家讨论的，对，大家讨论出来，对，哦，哎呦，因为为了凑笔画嘛，所以就其实有很多的有一些字数，对，很多组合，然后有一些字可以选择。可能这个比较好记吧。对，取这么深奥的名字是因为我的中文不好，可能取这个名字会凸显我比较是一个有文化的人。哎，你上一代节目讲你中文不好，对，我的中文是有在进步的。不是，万一你有一天要从政或是什么，人家你还要在你的那个名字上面还要写那个，这样会让人家更记住你。对啊，其实是一种另类行销，对不对？我是中文很好的冷轩轩，对，这是一个另类的称对，这是一个特别的、特殊的啊。哎呀，爸爸因为先生很勇敢的声音呢。这叫东怪的小东怪啦。做嘛事情啊，是烦恼。哦哟，暗后，然后不需要去烦恼。哎呦，做任何事都会强迫他一起参与。哦，真的吗？对啊，然后包括现在交男朋友，他也要参与。他会跟我们讨论哦，给他谁来哄？人家谁来哄吗？然后分析给他听。对哦，会听你们的话呢，那其实很棒啊。对啊，我会。还是你只是知会他们？不是知会，这个是也是偏向告知啦。对，但是会分享。然后他也是想了很久，才跟我们商讨，说到底怎么样。就他在外面已经教很久了，也没有，有先跟他们讲。哦，所以我最近有心仪一个男的对象，一个男生这样子。对，但是出去爸爸还是会有点小生气啦。哎呦，你是爸爸，对啊，你是前世情人呢，不一样啊。女儿是爸爸上辈子的情人，这句话在我家就是完全印证了这句话。哦，正经啊，有谈过，有听说这件事情。这一定的。他每天会这样，现在读书那么远了，每天会跟你分享嘛。当年韩外有会啊，反正他一有空就一定要一起来打电话，然后叫他讲，接下来做哪海，今天发生哪时间啊？而且不是电话，就是一定要视讯。视讯哦。对，而且他们晚上就睡觉前嘛，可能我打的比较晚，他们就准备要睡觉，然后灯是关的。我说麻烦你去开个灯，尊重一下。还要开灯哦？对，麻烦你开个灯，尊重一下。然后听我讲大概半个小时，那个时间一看有没有都是半个小时起跳的。哦，你怕他们灯不够亮会睡着？不是，是因为我希望就是可以有反馈嘛，不要就我一直讲嘛，感觉我话很多，至少也要回刚这样。你还有办法等爸爸妈妈呢？视讯半个小时。对啊，而且现在我在苗栗读书嘛，然后1到5，然后我爸说，你课就修满一点啊，直到现在我只有1、2、3上课，然后礼拜3晚上就回家了。前面他叫我修太多，就后面就有更多的时间去跟陪家人，对。然后他每次一说，那你下一次去什么时候回来？我说，明天呢？他就讲，好哦。然后自己先不要回来烦我。爸爸还不敢露出真实的表情，这样。你有还感情亲厚啊？对啊。其实这样子每天这样聊天，可以这样子交流，感情很好，对不对？从闲来闭嘴时间，爸爸妈妈都皮的呢。家妈咪家来，最近比较感情同好的。我大概有半年吧，就是来闹热，都是我自己一个人来。对，就是有这么长的时间，要让你独立。所以今天就是彩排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要不要我陪你去？”我说：“不用，你在底下就好了。”我会紧张，还是会怕，就是还是会紧张。哦，是啊，是他紧张，你紧张？我让他很紧张。你让他很紧张。对，
爸爸要面对镜头比较生疏。你这个不孝女，让爸爸紧张。没有，就其实有一个很好笑的事情，就是我那时候比赛嘛，爸爸都会陪我到后台，然后我突然有一次跟他说。我好紧张哦！我就这样抓着拳这样，我好紧张哦，我忘记第一句歌词怎么唱。他听到之后他就这样，你忘记怎么唱哦？自从那一次之后，他再也不敢看我唱歌了，他不敢待在现场。因为他比你还紧张。对，他比我还紧张，但我无意间这句话就让他更紧张，压力更大，是不是？对，这还真的。对呀，爸爸觉得萱萱这个女儿有没有很贴心？非常贴心，非常贴心啊！哎呀，不要这样夸了。爸爸真的都是，你明明心里很高兴，很高兴。他今天有这个机会来到这边呢，对，是不是有什么事情，有什么话跟爸爸说？有，其实我写一张卡片，真的哈，在你这里。对啊，还好你有准备好了就对了。对，来，对，这里就是我，他还写了卡片又不温呢，而且我很用心，因为我们家很多狗。要我帮你拿吗？很多狗，对，怕吃了是不是？这个纸好了，对，这里，看我还选了一个狗的，对，然后。Dear 爸爸，这是你第21次过这个节日，能过这个节日也是因为我的诞生。我的到来不止打乱了你跟你老婆的2人世界，还打乱了你的财富自由。谢谢你，让我有了无条件的退路，可以随时全身而退的回到你的保护区里。好有文字造诣。虽然你从不让我散发骄傲的气息，但你却从不掩饰我是你的骄傲。你是一个很酷的人，从不把爱挂在嘴边，但你的演技不好，行动证明了一切。你不是超人，却为我成为了万能。全世界都在催着我长大，你却心疼我小小的翅膀。谢谢你，我的爸爸，父亲节快乐！哇！抱一下，爸爸也哭了，我的天哪！我知道爸爸这样子先前的比赛时间，爸爸身体有一阵子出了一个状况嘛，哈，那时候真的状况真的很差。现在气色好很多了，对，现在爸爸那时候也比较丰满一些。那时候真的整个人那个就状况是不对的。有一家人一起共同互相扶持照顾，一定可以度过这个难关。对，对不对？不过那时候说真的，他在住院期间应该很辛苦哦。你们很辛苦，因为我其实不太敢去。对，因为我其实会。不知道怎么面对，对，因为我不想哭，但是我本身又爱哭，对，所以我就会选择不去，但是我会打电话，就包括有一次就是我跟弟弟在家里，但是我被弟弟不小心打到，但我也是不敢讲，结果反而是弟弟自己打电话去说，不好意思，那个我打了你女儿，距离没算好，对，反而是这样子，对，我们家都是反而是报喜不报忧，我不想让他担心，其实爸爸那时候蛮严重的，那时候是好像口腔癌的，口腔癌，对，那还好有，应该是说爸爸很乐观，爸爸跟妈妈很乐观，爸爸有挺过来，说是挺过来，不如说他觉得这是至少是可以治疗的，对，总比是突然一下子怎么了，比较好，对，意外。你们那时候虽然年纪很小，对，你会不会担心，就是说？那时候爸爸万一身体状况怎么样？我不会这么想，完全没有想过。我反而是想的是，就是觉得可以医治，他一定会好起来，造成了别人的负担。对，他会让你这件事情让你显得你更需要赶快独立起来，照顾爸爸妈妈。对，而且爸爸也很坚强了，他很坚强。女儿这么可爱，这么漂亮，他表现的真的很棒哎。对，他不管主持还是演唱，正经有，对，我觉得很惊艳哎。就是这几年，从我遇到萱萱开始，一次都俩哈，我就看到一个神种成长，而且爸爸，你看这么可爱的女儿，她一定要把她身体这个保护好，看看以后哪个男人敢娶你，对，完蛋！你看她读书期间，你看她考到驾照，爸爸还这样子开车到那个学校，然后他陪我练车，练了大概有一个学期，对，一整个学期，然后后面才慢慢的开始就是让我一个人开车去，然后在上大学的同时，他也是对弟弟开始有一个放手，对，因为我爸爸就没有载我去学校了嘛，我现在在苗栗就自己骑车，那弟弟的话就是也是一样跟着我一起骑车，他就放牛吃草，对，就放牛吃草，儿子就是放牛吃草了，还没满18就说那你就可以自己去了，这样自己上学，就感觉载2个有经济效益，载一个就没有，载一个有点浪费油，前世情人，对，前世情人就是。爸爸那个现在小孩也长大了哈，已经算有自主能力了，有冇个爸对佢讲啊嘞？其实一个眼神就可以大概知道了。反正
这我和你讲的，快快乐乐的过日子，不要有任何的烦恼，哇，有什么事把它在你后面，哎呦，我都要哭了。爸爸是你最棒的一个靠山呐，对啊，对啊，有他在就感觉什么事都不用烦恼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要什么有什么。对不对？你是一个，你真的是一个要甜有甜，要低有低，很幸福的小孩。这标记还没买，他也是很棒的小孩。真的真的，啊，你也要好好孝顺哦，好不好？好，会的会的。好，加油，继续在你想要的这一条路上发光发热，好不好？好，OK，加油，好。好，也谢谢爸爸今天来到节目当中，谢谢，装回去给他。哦。更的中文真的很棒。最后，对，刚刚报的我觉得还不够。不够吗？再对，再报一下。不错。好，那谢谢。母女父女俩一起抱着下去，可以勾着下去了。太困难，牵手下去就好了。走了，拜拜。走一下红毯，实习一下。好，谢谢轩轩还有爸爸。哎呀，很感人哈。我觉得很感人。对啊，真的。哎呀，后代你摸摸耶呢。你有女儿的话，真的是真的，我上辈子烧好香，我上辈子应该没有做什么这个滔天大罪。不会，如果有情人，我又怕我女儿万一生出来长得像我，那我也是担心呐。长得像你，像罗嫂比较好啦。像我老婆当然好啊，就漂亮啊。像我就担心了，因为嫁不出去，我也要养她一辈子啊。没问题啊。嫁妆要多一点，没问题啊，他们嫁妆不是问题。好了，杀下来，杀了嘿，郑中比还有曾义林带来，哦啊哦啊，哎呦，哎呀，哎，好可爱。梦自深流。跳过本意，总做地莫紧叫啊！哦啊哦啊，今日最後老愛講解法。第二的面感論呢，看到條白界。一角，哦啊哦啊，是真愛袂老你強勇我搖啊，咱的你流啊流，土的你講啊講。行水漲袂太呀，莫驚莫驚，爸爸陪着你。水呀水呀，灑水漲袂高啊，莫驚莫驚，媽媽陪着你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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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乐的画面。你是晨晨吗？对，是啊，晨晨哇，你啊，刚刚唱的好棒哦。是啊，你是老大还是老二？你是哥哥哈？你阿公吗？你是警察哦，你是警察，你要对那被吹哔哔哔哔哔哔。哎，你好，我真的警察。你真的是警察？那真的是你要不要把我铐起来？我等一下可以坐巡逻车去你警察局吗？好，好啊！好，等一下。来，你跟观众朋友问好。你要介绍，你说你是谁？我真的是警察。我真的是警察哦，你是晨晨警察。对，你为什么想要当警察？因为我第三小队。第三小队哦，你是第三小队的晨晨警察哦。是不是爸爸都做坏事，所以你要做警察，把爸爸抓起来？係冇，爸爸要做壞嘅事情嗎？爸爸係反應嗎？你要把它反應嗎？爸爸係反應嗎？反應嗎？不是。不是啊，那你也反應嗎？誰是反應？馬上係反應。哦，所以在家里，妈妈一定都是凶的，虎妈，她是黑脸。对，哎呦，我是魔术来抓妈妈。哦，你要装警察的抓妈妈，抓妈妈哦。哎，我跟你讲，这一只是糖果，哎，可以吃，你吃看看。他已经吃很久了。你可以吃哦，哎，你吃啊，好吃哦，好吃哦，哎，好吃吗？我请问你偶像是不是诸葛亮啊？这唱的麦克风不行吃。哦，不行吃，那你又吃那么久？哎，好可爱。好，等一下，我们就这样蹲着访问。哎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觉得深蹲是不是？恭喜陈总理又做二宝宝。二宝宝，哎，你有弟弟耶？哦，中亮的啊，中亮的。因為崇拜類時間點含都市含青苔哦，對哈，差不多中亮喏。對啊，可以啊，一多張嘢咧。西展年，西藏嘢咧，恭喜恭喜！哎呦哇，用到西來，東無限哈，哇，要打亂人家的神法哈。沒錯，其實因為以前想說啊，梁家聲音呢，摸馬改嘛，是1+1等於2嘛。摸馬改，不過兩下。姐姐大於2，大於20。對，哎，姐姐因為蛇和蛇嘛，所以差不多4張也停，所以那下台是不是？哦，每次我們在怎樣在顧弟弟的時候，他就要搗亂。哦，姐姐，你要幫忙照顧弟弟啊。對，他就會爭寵。現在弟弟你就當警察，把弟弟抓起來。是這樣。弟弟係紅衣來反應，老太係紅衣來反應。紅衣啊？啊？還看我嘞？不是哦，好啦。哦，那現在小孩都囤呀，窮下衰呀。其實啲下是分開有啲水，因為沙土應該啊，從啱到蛇水，見到太水，因為太會親媽媽。哦，太跟人媽媽。錯，蛇和蛇嘛，蛇和蛇嘛，所以沒有可以選擇，所以就。哎呦，好抱怨哦。那你們兩個萬一要想要幹嘛的時候怎麼辦？現在還有另外一個房間嗎？還好是不是？摩西見的呀，摩西見的，所以拖音的很親 C 啊，西藏耶聽聽。西藏耶啊。哎，不過怡琳你這個老公是神隊友還是豬隊友？我覺得是神隊友哎。神隊友。對，因為二寶晚上其實都是他在顧的。哦，真的哦。對，然後就是比如說他隔天要上課啊，然後就半夜起來，他也捨不得，就是把我吵起來，就是還是他起來餵，起來換尿布餵奶這樣子。對，真的很棒哎。你不能因為要顧他的形象呢，把他講。沒有，然後家事幾乎都是他在做。哇，對，她懷孕的時候就都是他在做啊，上次也來抱怨過。你為什麼你蹲的姿勢好像在上廁所一樣？因為我腳有點麻。我大家起來好咧啦。起來啊，做得好。難記做的。然後他我真正卡巴起。對，站着比較。哦，所以他幾乎就是一個暖男型。對，然後其實他平常工作都會集中在，比如說一個禮拜5天要上課嘛，他會集中在3天上完，然後2天的時間就會留給
我们，对，然后或者是他会让我出去放风，这样他一大盒。家家有 condo 嘞，不一定是假日，有时候会带他们一家4口出去。哦，是让你自己出去放风还是？对，有时候会让我自己出去，对，也会自己让我出去。真的好老公哦，每本有这个空间都知道，还有暗货，哎呦，他现在你是警察呢，你把他麦克风抢走了啦。没有，他教我帮他那个。对，小孩子有时候就比较不受控，没关系。爸爸，等一下，不会没事。晨晨，来，我等一下拿糖果给你吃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那你现在乖乖哦。还有泡芙啊，你不是有泡芙可以吃吗？你要乖乖哦，现在啊，好，你要看得见，你不能哭啊。好，那这个给爸爸拿。你如果哭就没有糖果哦，好不好？好哦，很棒。你如果哭，我等一下我就变成警察，我就把你抓起来哦。就有糖果。你不哭就有糖果吃，好不好？可以哈 ，OK， 好不好？我们打勾勾来，打勾勾，打勾勾，打勾勾，好，不要哭啊！哇，这样子，好 ，OK。你还 hold 得住他，不错呢。什么他 hold？是我 hold 住的。这个有3个儿子的还是厉害啦。对。要是小孩子是不是比较小孩子一般都比较黏妈妈，男生。对，真的非常黏妈妈，真的2个都一样哦。其实他小时候没有差，但是越大就是比较黏我。对，按 C 粒子，你还有办法2个抱起来？没办法，没办法。哦，上次看到就一个影片，就是一个妈妈真的好伟大，她身上已经背个东西已经冻多了，然后手上还抱2个小孩这样。哇！对啊，然后一个小孩就一直在吵他，然后2个就抱起来，然后身上又背很多东西，然后就这样。难怪妈妈都会妈妈。我说妈妈好坚强哦，妈妈超厉害的，为母则强，对，为母则强，很棒。听说这么好的一个暖男老公，对。今天是88节，虽然88节孩子还小，妈妈应该。有没有要替孩子表达一些什么事？对，在你生命中应该这个占据很大的一个位置也是分担你很多工作，对吗？感恩辛苦累了，感恩辛苦啦，对啊，就是他真的什么我的老公，然后他真的是很棒，就是他很爱家，很爱老婆，然后又很疼小孩，对，然后我觉得能遇到他。是我上辈子修来的福气，真的哇！你们2个就是这样，每次都这样放闪晒恩爱，真的是晒恩爱，对啊，可是很棒啊，说真的。是，你今天好像有准备那个礼物的送对，因为他平常真的很辛苦，尤其是2宝出来以后，他几乎每天都睡觉都睡不饱，哎呦，对，然后所以要送他耳塞。不是，睡觉。对，我今天有特别准备礼物哦，真的。对，那我下去拿。好。哎呦，你下去拿。好。对。哦，真的。在旁边。MDQ 主皮嘛。真的哦，你这 MD 很棒哎。希望你会哭。蛮重的。会不会准备说我又怀孕了这样？哇塞，验孕棒拿出来。哇，2个，不会是吉他吧？这新的哦。对，新的哦，蛮重的。晨，那就黑樱什么发签，帮你摸啊。上次不让他买轨道车，然后这次自己买了吉他。对，因为我想说这个蛮实用的，而且他蛮喜欢科技感的东西。好棒哦！对，小心哦。你要不要先把这你不要让他摔到呢？我们放在地上好了。来，小心。你看啊，妈妈送爸爸礼物哦。对呀，很棒。我等一下会送糖果给你，好不好？这么大盒的糖果。这个。看一下什么开箱？哇！这个开起来可以哈！哎呦，哇塞，好棒哦！这一支不少钱吧？应该要好几万哦。2万多。哎呦，价钱不重要，但是他知道老公喜欢什么，这是这个心意。很漂亮，对，这是电的吗？电的啊，拿着，哎呦。你应该很熟吧？会不会？哇，帅哎！帅！好棒哦！好棒啊！走的啦！重购CCS都会用的。走的。顺便晒一下恩爱2个不用松下一次，来。哇，这很感人哎！好棒！开不开心？你超开心的，真的哦。对啊，就是有这个老婆也好棒哇，真的我不知道老婆花那么多钱哈，因为其实
摸走投路啊，所以应该每都对啊，对，所以你花的钱也是你钱，原来他是拿你的钱，我最近有赚钱，体育表演好不好？赚钱赚我有看到，我要按赞呢，终于有我一个人的表演。对啊，不用这样欺差代卷，不然多签其实还是。那我也可以学啊。哦，你没有，你不要，你给我啊，给你，你不要可以卖罗哥，卖我，哎，漂亮哎，对啊，还有认真挑选的，好棒。莫怪去追群是大白是讲，哎，你看恩雅吉他，我看一下么？我不是，我看到你之前就在看。哎，所以追群，你这个秘密已经保多久了？其实也还好哎。铺多久？差不多1-2个礼拜吧。哦，有一件，他应该是一时冲动买的。哎，夫妻之间1-2个礼拜，然后铺一个梗而不讲这样子，哎，其实也不容易哎，真的。就是想要给他感动，好棒啊！哎，好，那下一次好不好？下一次带着一起来表演，带下机来。好。晨警察再来唱歌好不好？好吗？你有唱歌吗？可以哈，好，他现在要等糖果。好，我刚刚承诺你的糖果我会拿给你哈，哎，好不好哈？好 ，OK， 好，那谢谢仲伟，谢谢，一起来欢迎下一组，下一组会吗？哎，那个启示力欣赏还有赖欣赏啊，哎，也是间谍情深赖胜平老师啊，赖老师真的人非常的好哈，对，他给他带了2个男的呢，他会来上节目，合唱的哦，对呀，干嘛要用合唱哎？我不知道，还是赖老师就站在旁边，我也不知道哎，当一棵树是哦，当一座山，对，待会该不用查，好来弹光了。像我是他的老婆，我是他的太太，30年下来，其实他都一直把我当女儿在养，所以他是我们家里最矮的，可是是肩膀最雄厚的。黑莫，谢谢老婆。爱嘅内心，念错作梦的夜记录中，喜悦的风光浪潮都爱用青春，透风嘅酒温，就像小一束银线歌，欢欢喜喜为着。恩良纱窗，一首歌，年年的故事，甜甜的情，苦苦的蜜，经过有缘，良纱的你，花归花下幸呀不离。前后已经茫茫的意义，重要的是走到世间的给良茶，有缘良3年。
甜甜的情，苦苦的蜜，经过一晚两三个年，花开把这的样如你，一束光，恋恋的故事，甜甜的情。苦苦的蜜，经过一晚两三个年，花开把这天样如你。人生的前后已经无乜概念，重要的是做到世界的给标差，有人两三年。哇！我觉得有镜头出汁的感觉，出汁哦，甜蜜出汁哎呀，那挺阿边啊，坐在，啊，你看屁对啊，他要保护他老婆。对，你讲还要对佢鸟啊？哎，两边的姜啊，啲舞台当我画面试过嘛？有一擺啦，有一擺。啊，唔過安尼整件兩三衝下衝，無鬧嘢應該係聽一擺，聽一擺，鬧嘢有聽過嗎？有一擺衝咩衝過？衝 rock 坑客㗎，衝 rock 兩三衝 rock，嚇，兩三衝下衝 rock。一多年前我唔記得，唔記得事情清楚。提前老人自台整。不，再過幾年，可能以前的事情都會想起來。對。可能因為看見我是低頭白之前，低頭白。真的對賴老師的印象真的，賴老師就是讀到學生，你就發現這個人就是一個默默的在做事情啊，但是因為剛好對你懂學習，懂好啊，實際上提案的接觸以後，哎呦，他真的是一個非常熱心又好又善良的人。哇，過獎。對，所以你們這到底當初是怎麼會？認識的哈，蠻行動係嘅學生咧，其實係嘅學生咧。哦，就是師生戀這樣。係嘛？嗰種應該沒算係啦，不過不是學，沒學到底杯啦，沒學到底杯啦，就係因為我去學天之琴嘛。啊，天之琴，其實我家嘅上是喺啲百貨公司上班，啊，唔過呢我就花蓮當幕僚嘛，啊，都好幾啲公司啲杯要設一個攤。看到嘅琴我就上去彈琴，啊，唔過佢看到唔咩嗌。咩佢看到嗌，係佢嘅經理看到嗌，啊講你可唔可以彈琴，做到去佢學琴，這樣提供條件係賣嘢。是啦，給他當出師起飛。但用嘅緣分呐，嗰樣是賴老師高中樣班，嗰樣是。佢其實係對佢冇熟悉，因為佢上次佢搶，因為應該講佢嘅經理介紹嘅一個先生，佢係馬來西亞人，彈 organ 嚟做電子琴的，佢請佢教我，所以其實我對佢接觸冇多，因為佢上次做幾下件分點，我啲佢其中一個分點對上課，其實讀到自己機會冇，喺佢嘅經歷就唔點樣辦起，就講佢宿舍向嘅調工啊，講乖乖，先讓你們認識。嗰樣時賴老師係單身嗎？沒，佢嗰上次沒單身，他有朋友啊，他那時候就是我的師母啊，嗰上次就是師母啊，這個你自己講好了。賴老師人生嘅故事。對啊，嗰樣時。應該咁講啦，嗰下時間吼，賴媽媽吼，啊剛好有個身上有個疾病，然後就突然間的走掉了。對，走掉。哎呀，然後其實這個講起來有點長了，但是我是覺得說，當時的整個一個情況就是說，我們知道嘛，男人哈一生當中有很重要兩個女人，好一個朋友嘛，好一個媽媽嘛，啊佢開始跟我大嘅媽媽走得去，就是我的母親吶，剛好就是車禍過世。
然后在100日以内，我儿子他妈也走掉了。所以那个时候突然间一下的就。青少年读短时间里面，对，按短的时间，人生中2个重要的女人就离开。俺老给他缘分就讲那这样子的状况就是给他后上，然后24岁听啊，没有太多了，才23了，23岁啊，23岁计较啊，差1岁。对，23岁哈。那个时候在那种状况之下因为我们都小家庭嘛，都没有跟老人家住啊，那1-3年那突给从多少个生意的暗塞给他一下的全部都乱掉了。那时候刚好他就在我店里面学琴啊，他就让我缘分，然后就是帮你照顾小孩，对，应该讲照顾到连你一起照顾了，对，没有错。所以人生如果说有什么样的一个很大的困难，经过了这一段以后，还不了几十年的应该都不认为有什么事。冇个事情的宽谈冇重要啊。其他快乐出街不用快乐，人的家庭幸福叫做亲和亲张，冇错。对，真的互相扶持到现在。你这多年安尼给还会多年了吧？我今年30年了呀。30年啊！因为佢上次因为应该讲就喺我太来啊，因为带佢突嘅时间，佢喺6歲差唔多幼稚園，所以佢一直想喺其他有咧摸嘅，啊唔過呢個上次就想講，而且來喺咩有咧摸嘅國家好，啊唔過就係我嘅師母她的前妻啊，就一直都。他们2個就很奇怪，就是没有小孩。然后后来他离开之后，我跟他结婚大概半年，我就怀孕了。然后过1年多，就很开心，就生了一个女儿。结果那个女儿，我自己也很开心啊！我第一次生小孩，很有成就感。結果我就想我分享呀，看事情本來學生嘅啊，就當那定啊，去給他聲音呢，然後哎呀，很愛講嘅麼？他馬上就把他抱走，他不讓我去顧小孩。他說他覺得這個是他的責任，所以他覺得就是讓我安心去上課，然後去給學生來顧後。他當奶爸，他就真的專職當奶爸。而且3年時間通通不做任何事就帶女兒。哇！不，这是有原因的啦，有因果啦。因为以前刚后生个啊后生嘛来出生没有经验啦，什么事情都是说第一次，生意呢给马仔轰东本远轰啊，我还是睡我的啊。对。然后经过这些经过很多的事情了以后，人走掉了以后，现在说好像我们少跟他分担了很多的事情，所以人生有机会从头再来的时候，爱惜这份情感。对。从中学习，从头啊从了就讲，我们唔是给然后来下一个，比赛比赛得奖了以后，他知道他才讲说，这首歌是写给我的。下一个会青岛很像用啥简单某简单？那是因为父亲节的时候写的吗？还是什么？没有，其实有一次啊，我跟他有一些比较小的，比较不太小的争执，但是我们的争执通常就是写电脑啊 Messenger 这样子。我们最大的争执就是这个，在家里也是我打，因为他打很慢，我打很快，所以我会念的比较多，他都回答我以后再说4个字，但是我都会说，你要不我很鸟不鸟，你要打白猪狼来当做女儿这样子，然后说我以后再跟你讲，结果他从来都没有跟我讲，结果后来我才发现讲，他安的意思係乜嘅，就係。就像虽然係朋友，不過佢就像妹安尼熟的呢。雖然講佢妹，他不是一個很喜歡，就像龍爸，他不會沒事掛愛在心口中的人，但是他會用他的行動來告訴你說我真的很想為你付出什麼，對，只要你說得出來，但是他也會用心去體會，都帶有嘛感，就像我好衝過誒一件事情，佢呢度一件事情，他真的去攬了一個餐廳。表演工作，然後鋼琴、音響，然後包括表演節目，他就硬要把老婆插進去訓練。他是對你有信心，真的懂有心嘛？私心的插進去，心有痴心啊，像對啊，像賴老師這樣子，像你有一個拉耶嘛，6張妹，那這麼多年了，30年了，這樣子30多年，這樣子有很特別英雄心誠懇的父親節嗎？有沒有小孩幫你？今天是父親節啊。
安庆讲了哈，因为我算是比较严肃的，但是我这几年才发现我好像真的很严肃，就是说自己对感觉起来就是说，真的他讲的安庆那个，香港可能遗传嘛，家里环境怎么长大，我们在看那个环境，香港爸爱买东西，本地就是妈爱啊，哎呦，哎呀，罚很多钱，罚妈钱的嘛，不敢，嘿啊，不看妈该怎么有，我们好像也习惯这样子了，关系，所以当年哈，给父亲节哈。生日呢就可能就拿个卡片哈给你这样哈，买东西会被我骂。人家讲哈，人家有的经验就讲哈，他们10年前啦，没穷啊，拢听啦哈，因为我们结婚都30年了嘛哈，所以10年其实不很久了。10年前，他们10年前给他就一半哈，我们得可以是会老生意的，给他买一个刮胡刀。哦，好，我想就是平常会买什么给我，都会帮人骂啦。不管买个什么油呀，那父亲节每次电视广告就是刮胡刀啦、按摩椅啊，对不对？我这样拿个东西抹一丝啊，哎呀，好，当然我不是想别的啦，我是想说，其实这个东西其实没有什么好买的，家里都有，买了重复丢掉浪费，然后很凶。给他给就买的，但是我就是没有很好的表情给他们啦，就说谢谢，好就不用他了。那热脸贴冷贴他的冷屁股，然后这样送礼好没成就感。哎，对，那当时确实是这样，因为我就比较严肃的人哈，过一年永远过去哈。其实最近啊哈，有跑到台东啦，跑到台北都要胡子哈，一天要刮2次。以前10年前一天刮1次就好，要刮2次了。那个店哈已经没有了。可是老旧了。他们送的那只刮胡刀。对。哦。好，今天还是有带来。哦呦，还留电啊！其实给某天呢，你知道吗？某天呢就是充不了电了，一下子就没电了。刚刚心都会想买个东西，也还好。不用生意的买本啊，买潘得本的。其实讲的意思是讲，虽然我们都是有这样子的经验，觉得说不要随便花钱啊，反正过节每年都有。但事实上，孩子做的也好，做的表达心意哈，其实我们都是感激在心里面。然后就觉得说，其实黑长眼有时候也是真的是就算父亲啊不是很就是表达的很好，说好像你送我什么都好，其实我们也是放在心里，多做一点其实也没什么不好。其实到现在来10年了，去搞不有干不搞？想一买以后，有时候价值观的问题哦，应该讲过一个刮胡刀哈，可能较贵就会万把块，便宜一点2-3千块、3-4千块，其实就很好用了，对吧？但是用10多年，这唔判得对吧？但是你看不用，有个兴趣，每一个呢中国的地方，个钱得不加了吧？对吗？今天我要练一支贝，就像我练贝斯，因为要留给妈妈，对，就要练贝斯嘛，叫做洗完就。就买了给你，就买哈，连去搞刮胡刀2-3千，4千有几都唔办。因为那东西嘿，他们的一种就是互相的体贴啊，是啊，有个感情跟什么念旧，对他念旧，他真的很念旧。有些东西他真给唔攀的，对啊，有上司啊，就像佢讲啊，买东西比还要热脸贴冷屁股，其实我们压力很大。老师要开心，春阿帮阿妹送给妈妈都好棒，谢谢。还有开起嘎都嘴巴甜一点啊。刚才仲伟就有这个表情，感觉嘛，对不对？仲伟还不够，再说2千龟呢，就是这个感觉。文艺数哈了，钱都穿就好。今天好像世慧老师，你有准备礼物？有小惊喜吗？没有很大的惊喜，但有小惊喜。哇，有准备，赖老师，真的吗？真的啊。哎呦，刮胡刀吗？会不会？应该没吧？这个一定装不下刮胡刀。我觉得后来我就有点后悔，我应该买。可是其实我有想到他的刮胡刀，可是我一直想我。刮胡刀不应该我买，要给小孩送，刮胡子。所以我今天就送了一个，他一定不会离身，因为他这个人，他这个人吉亚撒宁哈，还一比很严肃的人之外，他是一个非常小心的人。就像金不一样，他今天其实是非常难过的。我不知道你们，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讲，其实哈，他很像他今天，他认为他不应该犯这个错。暗过那给真引周斗诶，因为犯了这个错，他其实心情是不是很好的？要办公呢，他忘了带手机，
手机哦，手机哦，对，他其实手机啊，他不是没有手机的问题，他第一个，因为他有责任感，因为我要到今比来录音也好，要来唱歌啊，其实我要到花莲，还有咧发通的举行，其实一直小讲，其实小讲要给发通有没有完成，有没有很好的完成，本要的主办单位看到啊，所以一直挂心，结果早上为了拿我的行李啊。我拿我的行李，我冰到人咧查档行，然后都讲机发天，手机就冰啲顺行唔记得拿。其实跟他筹付，我还订了一个腾云座舱给他坐，想说让他感觉一下父亲节，就没有想到因为树给某带豆，他整个心里就不好。老婆不要忘了带就好了。对，所以我今天要送的就是他。一定不会掉的东西，但是算是一个很平时的东西。很棒，给来拆箱一下，然后你拿麦克风，你猜。哎呦，还有卡片呢！啊，对，没错。哎，袁老师就把卡片直接拿起来。对，卡片要念一下吗？来，念一下，给四位老师哈尼老公，来，四位念的。哈尼是因为我在手机里面留的名，就是我没有写老公啊，就像哈尼这样。哈尼，但是这卡片虽然我自己写的哈，但是实在是没办法，我宽抹哈，所以我还是把眼镜戴起来。那这个猫是我们这个猫只是意象式的啦，呀，最近不卡没修呀，冰丝胖鼠猫，胖鼠猫。然后 OK， 我念一下，然后好来，小刚老师音乐接下来。哈尼老公，30年的光景，看着你为家庭妻小的努力。当听你说身为父亲的每一天，时时都是在学习，心中总有很多的感触与不舍。在生活上，我们并没有太多的仪式感，还真不知道我们两个之间有缺少了什么。那借由难得的同镜录影歌唱，想送一份你绝对不会离身的礼物，除了能掩饰我的笨拙，更感谢您为家庭的付出。祝福我亲爱的老公父亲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我们全家幸福美满。谢谢老婆，谢谢。最后我们把这个皮夹哈，给我们镜头照一下。这是皮夹吗？对，是一个他不太喜欢皮，他喜欢布料的，所以他连买车的时候给。他没有车坐沙发吗？他不喜欢皮的，他一定要找布的。哎呦，奇怪，所以他一定要布。还有胸片呢，胸片里面有照片。呀，跟上次我的亮啥空哈时间贴的一种胸跟胸片呢。对，那时候哇，头好要说，有感动，他那时候是就是民国81年的时候。底部还有东西吗？这还有一个东西是不是？里面有1万块。这个还舍不得。其实我们还有一张还有全家福照片。那我才说，其实他家庭虽然我是他的老婆，我是他的太太，30年下来，其实他都一直把我当女儿在养，所以他是我们家里最矮的，可是肩膀最雄厚的。家里最矮，但是肩膀最雄厚，好棒的一句话。是。哎，好棒哦！那花莲就靠你撑起一片天，好不好？好，各家事务就交给你了。好，没问题。哎呀，好，跟罗哥来，好，罗哥到花莲来，到我们胖树猫茶铺来，一定要去，很棒的地方，真的。好感动。今天去过了，很棒。昨天是罗国里跟黄怡娟在那边办签唱会，真的呀。昨天晚上系列的活动，对，一系列的。赖老师收了礼物，没有表示一下。对呀，黑猫，谢谢老婆。你这个不会掉哈？不会，绝对不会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要送你皮夹吗？你有一个一个诺言还没有实现，所以钱可以慢慢的放进去累积一下。好，因为你说要带我去美国，是。
大美国开车嘛，对，开车游玩大美国，哎呦，很棒！有没有心机？有没有心机？准备一下，有没有心机？很需要扛行李的吗？哎呦，谢谢两位，谢谢安之大老远从8点来都要的呢，谢谢，父亲节快乐，父亲节快乐，大女儿的贺礼，是大女儿的贺礼，谢谢两位多休息。看睇也兩集禮拜嘅節目內容，係唔係感覺到所有嘅阿爸都懂理態呢？希望大家都做得了解做人也有嘅辛苦和付出。稍後來先休息一下，聽下來欣賞精彩嘅鬧熱音樂會哦。怎麼做啊？你再教我一次。先手一下，把手這樣，這樣子。對，回弯，然後呢，你膝蓋要你這手這樣擺在好像大象的屁股，大象。鬧熱音樂會。哎，今日安尼節目當中哈，咱哋拿會乖乖嘛？唔會咧，哪會按用哪張乖咧？哦，安尼拿較乖哈。我用研究過咧，按用拿較好。好，今日有唱到一位特別來賓啊，雖然客家嘅非常優質嘅一位歌手，咩像安尼鬧熱出去嘅，出來，很清香哦，上網把大邊創歌，也係做出佢清新嘅反應嘅作詞。自家要創作，係我創作嚟啦，睇自家分享。哦，要會唱歌嘅，哦，按先落好嘅堂嘅唱一條好聽嘅歌曲。等下再來好好放滿記下嚟哈，來歡迎美麗講聲妹林奕涵。其實我從來沒想過要放棄，只需要點時間去冷靜，也沒有理由不能夠繼續。只是害怕成為你心中的默契，一點一滴，我的心就像碎片墜落滿地，滿天星星，睜開眼睛，曾經屬於那片天際，想他每個表情都是強顏歡笑，心中那餘溫也感受不到。Go away， 想他他到天涯海角沒人知道，每個夜晚都向天空祈禱。You go away， 只需要點時間去冷靜，也沒有理由不能夠繼續，只是害怕成為你心中的默契，一點一滴，我的心就像碎片墜落滿地，滿天星星，睜開眼睛，曾經屬於那片天際，想他每個表情都是強顏歡笑，心中那餘溫也感受不到。You go away， 想他到天涯
你好哇！你长得白净白净，真的，风格很 rock 朋克。对啊，你跟你的外形是完全好像有点违和感。对，就是我想要让大家看到我很多的面相。对，很有个性。他是外表文静，但是内心是狂野。对，有暗黑的部分。对，是很黑暗的。难怪你看，你知道这个。好像鬼片封面这样。对，你看到是鬼片吗？我看到是有点像那个 SM 的。一起搞共冲 Netflix 这种感觉。遇到讽刺啊，噔噔，这种感觉。我是比较觉得像 SM。你是哪里看到 SM？ 很多女主角都大概就是这样。然后罗哥凭自己的想象走了下半生，对，没错。要出新转型的，是发行新的转型咯。但是要转型是客家歌吗？是华语的。全部都华语版音。对，然后这首歌这张专辑叫做《无人岛》。无人岛。对，然后里面有6首歌曲，其中有4首歌是我自己写的歌。哦，厉害啊！对，现在真的是都很多都是靠这个创作歌手对出发，要创作又要唱。我们那个年代你只要会唱，不会创作没关系。现在天王不一样，大家都要给你歌。没有，现在不一样。现在这个年代已经变成你是要多方面的这个才艺了。对，然后这个专辑是会在8月的时候会上架，是线上上线数位上线。对，没发行实体给就从没有发行实体，现在发实体也没有用啊。大家已经没有 CD player 这种东西。对，根本都没人买啊。然后我刚刚唱的这个《逃》这一首歌，就是很像鬼片的这首歌的封面呢，就是这是我写的歌，然后这是我在我分手的时候写的歌。哇，你交过男朋友？都已经恋爱是一个创作很大的来源。你22岁啊？对，22岁。我一直印象当你就是那种13岁的小女生啊，22了。哇，交过几个男朋友了？经纪人在那边，这不能回答是不是？好，就是这首歌就是分手的时候写的，然后因为我会觉得就是在我们同龄的年纪，男生男生相对来说会比较不成熟一点，就是可能在沟通方面是对，然后而且就是有听男生到50-60岁都不成熟，说真的，哪有？同年龄就比较不成熟，哪有这样子？好，我先讲完。我一直到现在都还不成熟。对啊，你看，不要生气。我也不成熟，很有赤子之心。对呀，是。他永远保持这种初心。对，你看这样讲，其实很单纯。好，然后我很好管。然后因为就是这首歌，就是因为我也有听过很多身边的朋友，他们跟我分享他们的情感的经验，我就会发现，其实女生在恋爱中都会很容易就是在其中，然后迷失自己。就你可能谈恋爱谈一谈，然后后来就不知道自己原本要的跟这个人在一起是为了什么，或是他原本其实是一个非常有自信的一个人，可是因为谈恋爱，然后就为了他失去了很多东西。所以我觉得我那时候在写这首歌是分手的时候嘛，但是我觉得我是走得很潇洒的，因为我觉得我知道我自己要什么，然后我也就是希望这首歌可以鼓励女孩们，就是不要在恋爱中迷失自己。有一些女孩子就是碰到了爱情就死心塌地，对不对？不过真的看她每一次的表现，真的是觉得她这个女生不只是说长得很文静那种感觉，她其实是很有自信，对，她也很有想法。有想法，懂于想法。听他的创作，知道真的，好棒，好棒。就是我有时候在创作的时候，你这是什么灵感呢？对，我的灵感一开始呢是公司规定我们就是要1个礼拜写1首歌。一开始是这样子，对。但是后来对要让我们练习，然后后来就是我的灵感都是来自于我身边的事情，比如说分手啊，然后或是外公去世，然后还有就是因为前阵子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就真的只能待在家里面，所以我还写了一首歌叫做《待在家的日子》，然后那首歌就是用一个非常可能比较口白，就是叫比较就是好像讲话方式的那种写这首歌这样子，就是会写说待在家里面，然后体重就一直上升，然后你一直说自己没有，但是就是有的那种，就是很白话的方式。你再怎么有也看不出来。
对啊，就像他再怎么瘦，我们也看不出来。对啊，我直接结束这一咖。对，就是一些时事，然后那你创作这些词的灵感，是因为你周边的环境？那你乐器方面呢？乐器方面就是我创作的那个步骤，我会先打开我的电脑，然后打开 Logic，然后用对，然后用 Loop 先贴一个我觉得我很有灵感的一个就是音乐这样子音轨，对，然后我再去想我的旋律，然后如果真的遇到一个先和弦先一些对，然后如果真的遇到瓶颈的话，就会就是希望有人可以跟我一起共创，激发灵感这样子，所以我们一开始是从2个人、3个人一起共创，然后再练习慢慢一个人写歌这样子。对，因为他已经会用到编曲软体了，是可以独立完成。真的，那蛮厉害的，蛮厉害的。接下来唱我冲一条客家歌，还是要唱一下。对啊，那冲一下对啊，你客家天师队，我冲客家歌，因为我做的，对，客家讲什么的，对啊。接下来带来的是郎姐郎祖云的《威猛》。哎呦，郎姐给各位，郎姐她有写歌啊。郎姐唱歌可厉害了，很好听哦。对，我知道，她真的也是非常优秀。Voimo，有，我听过她这首歌。后堂来，堂宽哪来？
动静皆宜啊哈，哎，唱那种钢琴的歌，你看没按后堂，对啊，比郎祖云都好。不，某个用跟咪西，郎姐她的那个磁性。他的磁性还有他情感的淬炼情感的那种不一样，比如有嗓音跟咪西，还有嗓音不一样，对，还有他的声线，对，很棒，很厉害，对啊，有没有练很久？这因为是线压调歌，我觉得就是听郎姐在唱这首歌的时候，我是自己特别有感觉，因为我觉得就算是我可能听不懂这个词在讲什么，但是我可以被他的这个音乐所感染。我觉得这就是一个音乐的力量，所以我也会想像郎姐一样，可以用音乐去带给大家，去感动大家，对，去感动大家这样子。很多歌都是这样子啊，你曲好几十年了，你还记得这个曲，但词你可能有时候会忘记。对啊，忘记不是因为年纪大，所以忘记。应该可能，在个人身上的状况展现不一样。对，我是很多曲都还记得，但词都忘了。就那首有没有？对，快把收了嘿。雨涵，我觉得你很跳痛。怎么说？我感觉你是一个很 rock、很流行的一个女孩，结果她现在就读的是那个戏曲学院，对啊，戏曲学院，这个奇怪，你喊那客家戏呢，对不对？客家戏哦，对，你怎么会去选择这个？因为想会先测量，因为我高中的时候是读华冈艺校，对啊，然后那就比较像你啊，对啊，学的是歌舞剧舞蹈组嘛，然后我就觉得说，我想要，因为如果我在大学升上去，可能会跟高中的时候学的东西是很相似的，我就想要学一点点。就是不一样的东西，会让我就是有不一样的想法之类的，对啊，从流行的转到传统，有点跨领域那种感觉。对，而且我自己又是客家人，我会觉得说这也是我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，有那种使命感。对，但是长大之后会有一个这个意识感。对啊，但你不是科班生吧？对，我不是科班生，那这样不是很辛苦？大学，因为他改大学制以后，好给传统戏有没有用？对呀，很多都是从小就开始练的，好厉害，他们真的超厉害，他们有很多身段，下腰可以这样也 OK 哦，劈腿，所以我有时候会有点跟不上。那你现在会那个什么朝天凳吗？我不会朝天凳，但是我会就是三公的东西，但是我因为我就是三公就是踢正腿啊，我是九公啊，九公腰，不是自宫吗？自宫很伤身，要练子宫必先那很伤身体，不行。对，就是我们三公呢，就是要先踢正腿啊，踢旁腿。但是因为我今天穿裙子，你做裙的啦，对手的那个动作，对，所以我可能没办法示范给你们看，但是我可以教你们一个，对，要踢，就是我做手的动作，对，教你们云手。云手，我来帮你拿，可以示范一下。云手就是我们会先摆一个这样子，有用的哦，用的有出来了。左手穿到右手这边这样子，然后绕一圈，然后到这边之后过来这边亮相很重要哦。亮相是我觉得比就是很多动作都还要重要，因为亮相，比如说戏曲演员他一出来亮相，就是让大家知道。就是他来了这样子，眼睛要很有神的看。对，我觉得他们那个戏剧演员真的亮相，他们亮相很重要，很锐利这样子。对。林北来啊，就是脸跟动作还有眼神，就一次到位看到观众，然后就是这样不能眨眼睛，就要镇住观众。对，镇住观众。对，然后就是因为我们刚刚说到有很多科班生跟那个外考生，对，像我就是外考生嘛。然后我记得1年级上那个唱腔课的时候，就是要唱那些就是平板啊什么的。有我们有正老师，对，告众心伤，对，然后呢？新校长对，没错。然后呢，就是很多同学外考生嘛，他就原本就已经不是客家人了，然后呢又要学这个东西，然后可是一定要过嘛，过这门课，所以呢唱的时候就会还蛮好笑的就是很难呢，很难的，客家人来学都很难。对，他们是就是本身是客家人，要唱山台跳歌都好多俩下面好两机，嘿嘛，对，然后而且我看他们课本上面各种标音符号。
号，什么 //或是英文字母都有，就是他们用他们可能熟悉的方式去记这个东西，我就觉得很有趣。那你自己怎么记？对，因为我自己是客家，就是还是会说一点点，不会像他们可能真的。会吗？就是从访问队啊，从门讲的杂事不是，我是看着的话我可以说，但是我可能在平常讲话，对我平常讲话我可能没那么流利。而且你用客家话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係林奕航，今年嘅生意是東方戲認識大家。就是簡單的，簡單的。因為佢吃演嘅語言還蠻多啦，可能佢天天的呼吸吼，它自然語變成客語的時候，它就可以很自然地講出來。我也出唱片啊，很多歌名嘛，希望大家支持。我現在出唱片了。我也出唱片。出唱片呢？然後搶大家多多支持，還不錯，還算有誠意。大家不差。因為佢本身客家字體，所以佢學啊嚟上台跳，個困難度可能會降低一些點，但是還是會有一點點難度。有嗎？那你學校有這個堂課有過嗎？我有過啊，我有過。哎呦，這個唱腔的你有過？那你學校還蠻鬆的。沒有，我可以唱2句這樣子。哎呦，那唱2句平板是不是？畢製要唱的歌曲。畢製要 key 嗎？還是什麼？不用。我清唱好了。清唱好。希望那索那中那風燈那亮那無量那自然。不安那想那。他的聲線還蠻適合客家山歌的，有上仙。那個如果演那個客家大戲的時候是聽不太出來了，反正就是有味道就好了。嗓音跟嗓仙州的，對。然後而且我們很有趣的地方是因為我是小旦組，然後我們練基本功除了就是三功是比較給我。你這種身材沒辦法吃，對，就是老生什麼的呀，對。然後就是我們會先跑那個小碎步，就是這樣子，這樣膝蓋要跟膝蓋摩擦，然後這樣走。小旦。對。我們要一邊這邊是一邊，然後這邊是另外一邊，然後一邊要跑10圈這樣子。奇怪，為什麼以前人家一定要走小碎步？有是小旦才要吧？對啊。那如果要去，如果是丫鬟，應該就是這樣出去了。對，丫鬟就是比較給靈觸感。還是媒婆也是這樣。你是媒婆，對啊，丫鬟。對啊，小旦才要這樣。小旦才要這樣。那他們如果以前人那樣走碎步要去哪裡拜拜或是什麼，那要很遠，對啊，要走很久，難怪容易跌倒遇到少爺。對啊，戲劇就發生了。對，小姐出去都要扶欄杆。對。哎呀，小姐扶欄杆。好了。我想要不要試一下小碎步嗎？你來一下，怎麼做啊？你再教我一次。先手，把手這樣。這樣子。對。有點微彎。然後呢，你膝蓋要就是。你這手這樣擺在好像大象的。大象。外場為什麼笑那麼大聲？好，我們開始起步哦。起步的時候，你走的時候，你的膝蓋要摩擦，要感覺他們兩個是有。我膝蓋他們本來就是一直摩擦。那就是我不用特別合。你應該是大腿摩擦吧？你是。就一路摩擦到小腿，可以嗎？好，我們這樣走一圈，然後羅哥也一起，是不是？1、2、3，走。這樣。好煩，要走完哦，走完，就是這樣子，就是其實會蠻酸的。我還是做媒人婆就好了。對啊，這個不容易耶，不容易，這個走久了也會，對啊，走久了核心肌群會不錯。真的。其實我覺得我走這個最辛苦的，其實不是腳，是手，因為他手要一直撐着，要走10圈。對啊，一個是一邊10圈嘛，對。
然后要一直这样定住，脖子扭扭，哎，真的啊，对对对，我自己觉得啦。那这样比较不会有蝴蝶袖，这样很好。那可以要换手做哎。换手做就是另外一边哦，另外一边就换手做，是不是？哦，后高，对，这个蛮跳痛的，蛮跳痛。对啊，这个也不一样，也蛮适合他的。其实他有古典美。对，我在戏曲里面就是有演过的角色，就是你们猜是什么？哈，我有演过观音，然后我这次演的那个壁制的是演皇后。就是我演观音的原因是大家觉得我长得像观音，所以就让我演观音，我觉得很好笑。南无观世音。然后那时候要拿着一个瓶子，就在这边，然后这样子看着大家，玉露水真的那么好演？对，然后这样撒，然后就没有台词这样。有台词，还是要就是要叫大家去做叫众生干嘛？所以我是站着，然后这样子看这样的。对啊，台词是什么？还记得吗？我忘记了，因为要背下一个。我其实背戏曲的东西我会背得很慢，因为就是不是自己熟悉的东西，所以我可能要花一点时间。是讲用哈嘎是哈嘎发，哦，哈嘎发嘎是讲文土的发很困难哦，他们那种台词可能更困难。哎呀，好棒，好好玩。小康老师，你在笑什么？没有啊。因为我刚刚在跟他们讲，我以前也演过了。你演过？对，但是我不是演观音吗？你当然不是演观音，我是演关洛音了。演关洛音，塞公是不是？好啦，好像还蛮适合小康老师。以后你们有缺关洛音的角色可以找老师，我在找你。对，他会客家话。好了，唐宝给不邀请到一位好朋友来跟我哇，这个好朋友好像也是我们闹热之星。对，很久没有在一起同台了，很久了，真的。对，今天我们闹热打一台，促成你们这一件好事。没错。就是我邀请孟乔来跟我一起唱，要一起合唱马街歌曲《天存你》。这首歌好听的。两位多久没有同台了？久违了哈，应该7、8年有了，真的哦。两位要再合体起来。同体，你在想什么同体啦？莫名其妙。聊聊跳呀，风随聊聊聊聊
大概 J Girls 哈 J Girls， 你们以前应该有一些结束的一个 pose 啊，你 pose 太刚好哎 J Girls， J Girls 是什么啊 ？J Girls 是这个，对啊，对，朵花 J Girls 哎，春雨发汹涌啊！两位多久没有同台了？久违了哈，应该7、8年有了，真的7、8年，差不多。有按 Q S 有啊。哇，那这一次再次同台，我们这个很珍贵，真的很珍贵，很感动。其实还蛮感动的，有一点点感动，对啊，有一点点感动，又有点尴尬这样。对，回4S 间，刚刚在前面看的有点貌合神离的感觉。刚回4S 间，不过后来就进入那个状况，就是会发现，其实还是有默契。对，我们的和声是今天才一起合的，对，很好听哎。对，我们的和声。其实我们从今天以前我们都没有练习过，就是我们靠就刚刚临时这样子，我们靠以前的默契在，对，还在哦，对，还在，有后来就没有不会貌合神离了，有那种心领神会的感觉。歌曲一下去以后，开始慢慢就进入状况，要不然一开始好像两个很尴尬，然后两个就，然后他在这边这样，然后雨涵就两个有点僵硬这样，表示两个以前感情应该不是很好。太旧模联都嘞，冇碰佢咧，因為以前嘅哋認識嘅時間係過少過重嘅時間，那種時候小朋友，不過狀態以後就看冇見面，真的很尷尬，真的我知道，因為那種小時候的朋友，大家很緊密的相處在一起，對，長大以後，然後突然碰到，其實會感受到那個之間會有很多不一樣的，中間有很多的斷層，對啊，你們可以慢慢的 update，對，慢慢的回復一下，更新，慢慢的去找回你們的回憶，就從今天開始，然後到時候搞不好，兩個又有。個人的發展已經不錯了，兩個要再同體，合體起來。同體，你在想什麼同體啦？莫名其妙，合體有創造出新的一個成績或者是風格，對，有可能有不一樣的火花。對，不過 J Girls 在哪裡啊？還有一位叫做可杰，然後他就是因為可能到了。高中之後就比較確定自己志向，就比較沒有那麼喜歡表演，所以他就往他自己志向去走，這樣子。就封麥了，就讀書這樣子。他比較喜歡讀書，還是他自己認為他沒有這方面的天分？沒有，應該是沒有天分，是比較沒有興趣了。對。其實我們從國中的時候，我就只剩下我們兩個會一起出去唱。國中的時候就是剩我們兩個了。對。所以要再看到合體，可能就真的好困難，真的很困難。你們辦10周年演唱會，真的，通常都是這種狀況。快要10年了，中控當個有10年，對。那時候基隆是影빛鬧捏組合的一個團體。那時候是在另外一個節目，是同盟會，超級同盟會。有個小朋友參加比賽嘅別台的那個有台，對，有台。民視那個，民視同盟會 J Girls， 對。就成立，然後去那邊參加比賽。錯，嗰陣時係我哋就有去給別人比賽以後就有表演。對，然後我們就那時候就有一個想法，就是我們可以組一個組合。然後剛好我們3個人哋3人全部係同一隻國小，全部 elementary， 對。建功國小，這是我們 J Girls， 我們 J Girls 的由來，這樣。對，沒錯，建功 elementary school， 我永遠都覺得建功女孩，對。原來是建功，建功，我是建中，不一樣。對，建功國小，對。也很單純的一個想法。對啊，而且我們以前還蠻常出去表演比賽什麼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們是去比那個客家什麼，就是大賽，就歌唱比賽。然後那時候因為我有一個妹妹這樣子，對，然後我們就也是大家就是全家人一起去嘛，這樣子。然後我跟孟喬呢，我們就隨便到處跑，然後妹妹就是愛跟，她就也跟着我們一起跑。結果呢，我就跟喬喬說，那我們就不要理她。然後呢，哇塞，搞小團體啊！然後就在旁邊偷偷看她說會有什麼反應，這樣，她就大哭
觉得我们好坏，我觉得一起作乱，不要被他外表蒙骗。雨涵刚刚还是一个酷女孩，直接共俩流私情的时间，就冲转都给她时间。对，回到他们那个童年的。所以你刚刚讲就慢慢 update 他们的，然后他们就会对，就感情就会拉回来，要回到原本的共鸣上面。对，继续聊，继续聊，嘿嘿。我们要聊很久，是不是？那我们先走不录了。按度高的加按度高的用我有想我写一个条歌，是你想唱还是我选的这首歌？因为之前在表演的时候也有认识乔颖哦，对，然后那时候就知道他，对，然后我就有把他那一张专辑全部都听过，然后我就觉得说客家歌可以写成这样，真的太酷了。然后我就是很想要跟他一起写歌，在线求乔颖跟我一起写歌，真的，因为我觉得他有好多的就是新的想法，是我自己想要去装进我的脑袋的，对，所以我就今天选了这首歌，就是代表说我真的好喜欢他的歌，这样子。我也很喜欢乔颖，是啊，而且你们唱的真好，真的，就是合音起来那个真的是，有默契又再找回来，对，不过真的今天谢谢了哈，这个对啊，能够再看到他们两个，尤其看到几个时间很小小的，从小看到他，从起感冒耶，真的快10年，亭亭玉立的，真的。我们从比赛到现在有10年，对啊，男朋友都交好几个了，这就是爸爸的心情，是不是？不过看着你们成长，我也觉得很感动啊，也很欣慰，就是你们自己都发展得很好。那当然就是说，因为路还很长，对，哦，那就朝着自己的梦想再去努力，再去发展，这真的，对啊，对啊，不要好好的再磨合一下，我觉得火花很好。对啊，不要放，反正就自己的兴趣好，不要放弃，就是努力的去打拼。也知道给老雨涵的，就是一直以来的共同点，就是我们两个会为了梦想放弃一切的人。对，蛮是这样的。对，为梦想放弃，就是可能对，就是可能，我的话，我可能是会，就是可能这有一个机会，或是这有一个表演或什么的，我就会选择去表演，而不去跟同学吃饭。对，就是我们可以为了这个梦想去舍弃很多平常人拥有的快乐。对，所以你为了梦想，你也可以放弃男朋友、家人什么之类的。家人我觉得是一定要放在心中的。男朋友难说，不一定。对，话讲得这么快，然后一个一个条件出来，这个好像不行。我是为了女人可以放弃，没有啦。为了罗嫂，为了罗嫂，我是努力的放弃其他女人。这还真的应该这样解释，他太好了，对，不过今天谢谢你们两位啊，谢谢这个舞台，看到很棒的。现在说真的，放眼望去啊，歌唱的节目的舞台真的很少，真的磨完多，还好真的还有我们客家电视台闹捏大台的平台，都在混这么杰出优秀的这一些音乐人，对呀，来发表其他的后堂的歌曲，所以客家真的拜托我多多支持咱客家字艺环新的转型，防疫专线都逃，还有没有多多支持啊？有作品吗？新作品？最近没有，是不是？对，最近在努力中，好，那希望雨涵这张专辑明年好不好？好，金曲奖，好，期待，加油，期待，好啊，那好唱歌的朋友啦哈，夹来报名啊哈，打电话来，66667，666传真天发，211777213等台几个打电话。你要比赛这么唱夹的按优秀啦哈，优秀，从谁都态度很优秀哦。好，各位非常多谢所有观众朋友收看，因为呢，好，我们要谢谢两位，谢谢。新专辑好，加油！耶！是梦小刚欣赏，还有梦庆欣赏，谢谢，辛苦了。现场天崇的狗公也辛苦嘞，是梦太嘎。好，下礼拜我唔记得一定要准时收看呢。老爷大礼拜，老爷恭喜来，再见，拜拜。